莲是一对情侣档到朋友家中聊天，没想到过程中双方一言不合爆发冲突。其中31岁郑姓男子心有不甘，便和女朋友带着冥纸和油漆回到朋友家前搞破坏，还用球杆砸毁了门窗。目前警方透过监视器把这两个人逮捕了。对着民宅挥洒冥纸，一把接着一把，这样还不够，男子踹开大门到前院继续破坏。男子看起来很生气，手持球杆朝屋内一阵猛砸。到底发生什么事，让这一男一女如此愤怒破坏？事情发生在20号下午，花莲市一对情侣到博爱街附近朋友家聊天，没想到过程中因为朋友语言调侃，双方一言不合爆发口角肢体冲突。随后31岁郑姓男子心有不甘，便伙同28岁徐姓女友回头带了大把冥纸到29岁秦姓友人住处到处乱撒，并在墙上泼洒油漆，再用球杆毁损门窗，借以报复。你被他打受伤了，好不好？受害住户感到相当无奈，遭破坏现场凌乱不堪，泼漆难以清理。经被害人指认后，掌握涉嫌人身份，并通知相关犯嫌到案说明。经了解，该犯嫌是因为系故跟被害人发生争执，该犯嫌到案制作笔录时，对其犯行坦诚不讳，全案依恐吓、毁损等罪嫌移送花莲地检署侦办。警方获报后调阅周遭监视器，已经逮捕2名情侣党嫌犯。只是朋友间欢乐聚会，因为言语失和演变成对立冲突，还得要面对法律刑责。记者徐丽琴、庄希元花莲采访报道。